嗨，欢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 Gigi。今天我们来看的这套房子是一套位于休斯顿 Cypress 区的十分学区的一套学区房。这个房子的报价只有28.5万美金，真的是在一个这种状况下非常性价比高的房子。有的时候我对房子有很多的感慨，那个是因为我觉得它的性价比高，并不是说哦这个房子60万就好到这个样，就是极端的好，就是无敌的好，就是大豪宅的好，而是因为60万能拿到这个水平会非常好。像这个房子28.5万美金能达到这种感觉，然后状况这么好，里面的格局这么好，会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因为在现在休斯顿的房价市场来讲，30万美金以内能买到高挑厅，并且是十分学区的房子，真的是越来越少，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了。所以能找到这样一套很不容易。这个房子刚刚上市，我估计很快会被卖掉。我希望，当然希望我的客户买掉它。我们现在先看一下这个房子的构造。以后的每一期呢，我都会做一个休斯顿的房市小贴士。如果你想看这个房产的小贴士的话，您就直接拉进度条到这一分钟，我会说一些维护房子或者是在选建房子或选房子过程中的一些小贴士、小的知识。现在先让我们看一下房子吧。这就是今天我们要看的房子，你看它规规矩矩的，房子两边有两棵大树。然后往这边走，它的车库和房子是分离的，车库在后面。好了，现在就让我们进房子看一下吧。一打开门，你就看到里面的高挑的客厅了。一开门的左手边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主餐厅，你看主人连灯都换了，28.5万美金灯都换了，实木地板非常好，而且墙是新刷的，这个颜色也是很 Instagram 的那种感觉。然后往右手边走就是厨房，这个在这个价位区间是非常极品的一套房子。厨房的旁边有早餐厅，所以说您家人吃早餐是在这个地方。早餐厅的旁边还有小储物间，可以放您的油盐酱醋茶，很多的东西。您注意一下，这个房子28.5万美金，但是它的这些门是高挑的门，在一些小细节上蛮用心的。然后再给您看一下，如果你要买这个房子的话，有烟道，所以您可以装中式抽烟机。好了，然后从我们的这个厨房可以直接看到客厅，但是我们还是从里面的位置看一下。去客厅之前，右手边还有一个客位，一个不太大的客位，但是足够用了。你看这个客位还是高挑的，这些小细节上做的真的很好。客位的旁边是洗衣房，好了，现在我们就来到了它漂亮的客厅。您看它客厅的小心意，不仅是高挑厅，而且是双面的窗户，这边一面，这边一面，所以这个客厅很亮堂。今天休斯顿是有点阴天的，但是在它的客厅里，始终还是感觉这个客厅非常的亮堂。就这样的感觉，然后它的楼梯是在侧面的。房子摆家具会很好摆，因为这房子布局比较好。好了，我们现在进它的主卧看一下，这边就是主卧，主卧这边有一个门是可以直接通向院子的。我们来它的主卧，它的主卧是高挑的哦，你看现在是实木地板，对吧？然后你看它的主卧的挑高有多高，28.5万美金高挑的主卧，这是我第一次见得到，非常棒，而且主卧很大，这个房子绝对是秒卖的。
然后我们现在进了主卧的洗手间，一进门，右手边是这个淋浴，然后浴缸标准配置，然后洗手台，这边就是马桶间，另外一面是，哇哦，它的主卧的衣帽间做了柜子，所以比较方便您分类。哇，都做柜子了，主人是一个很讲究的人啊。好了，这就是一楼的构造，现在让我们去二楼看一下。到了二楼呢，分左右两边。我们先在左边看一下，因为左边是一个 game room。看这个 game room， 好了，我们再去右边看一下。这边有两个卧室。这边有一个卧室，这个卧室旁边还有一个洗手间，这是二楼的洗手间，所以二楼是三个卧室共用一个洗手间。但是呢，二楼的每个房间都挺大的。这是二楼的一个洗手房间，我们再去另外两个看看。第三个卧室，然后隔壁这边呢是第四个卧室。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这套房子。现在我们去它的院子看看。我们来到院子了，院子外面做了一个比较大的这种硬化，上面有一个 patio， 车库是分离的，所以车库在那边。院子里面呢非常干净，做了一些小的植被的处理，很好打理，很好维护的院子。如果你想烧烤什么的也很好，就是一个小家庭小房子的标准规格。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这套房子了。如果您对休斯顿地产感兴趣，欢迎您随时加我微信或关注我的微博联系我。谢谢大家，我是 JJ， 下期再见，拜拜。今天的休斯顿房产小贴士给您讲的是怎样选择杀虫剂。如果您家里有小孩的话，您可能会比较注重杀虫剂的成分。那我今天给您推荐一个比较天然的杀虫剂，它对人体是没有任何损害的。它的英文名字叫 boric acid， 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硼酸。硼酸是一种天然杀虫剂，如果您在房子周围撒了硼酸的粉末，或者是勾碎了硼酸的液体喷到了你的房子周围，那这些蟑螂啊昆虫啊就很少靠近您的房子了。你也不用担心这个杀虫剂对您的孩子或对家里人造成危害和影响。如果您觉得想尝试一下的话，我把这个杀虫剂在 Amazon 上的链接放在了信息栏里，您可以随时查看信息栏，点击这个杀虫剂买一瓶试一试吧。